为政乃知难可测，见理见行，看行见不难。水中作业真年德，常笃行，常笃步。达者同游涅槃路，调骨神经，风至高。毛遂人不顾，穷世子，口称平。世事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珍，无价珍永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利，三生石之体中原。八戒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绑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弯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榜起怨亲，何表无声持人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原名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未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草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然若。沉吟幽邃长冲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寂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剑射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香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雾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清环乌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额头火。
舍忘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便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脚程却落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就触踏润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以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绝三极止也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空虚空，物雅暗，不敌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摩得。莫使说，说使莫。大师门开拥舍。有人问我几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恍惑。见法同，立宗旨。明明佛次，见法床，立宗旨。明明佛次朝西市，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池土，大菩提达摩为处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空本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真不立，妄本空。妄本，真不立，妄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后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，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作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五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梅林无杂树，欲灭深沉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岁后，3岁便能大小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
年妖怪须开口，远遁教没人情。友谊不绝只须争，不是三生成我人。成人我，修行恐落场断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持修，入海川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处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悬纸上生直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昔逢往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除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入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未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，且脱力，妙用恒沙亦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身碎骨为主筹，一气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截止如一珠，信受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彼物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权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岭山地，拈花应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仙，收元谷显化在谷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善哉巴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貌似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发显神通。车起早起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化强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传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朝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婢女洪诗婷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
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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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证、各位前贤，后学今日导读完毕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贤正读得好棒哦，谢谢谢谢。好，再见，大家晚安晚安。再见。感恩啊！谢谢玄正哥哥帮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护持诵经。晚安。谢谢师光。晚安啊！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啊！谢谢简经理，简经理晚安。晚安晚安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啊！赵老师晚安哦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晚安。副领任晚安，陈组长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坛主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